没有跟我一样不知道怎么处理只穿了半天甚至几小时衣服的，洗吧感觉也不是很脏，浪费水；不洗吧心里又有点嫌弃过不去。还有没有跟我一样啊？白天上班一套衣服，下班健身一套衣服，晚上睡觉又是一套衣服的，攒着攒着就从几件衣服突然变成一座山了。甭管咱再精致啊，遇到洗衣服这件事儿都会心累。不过现在呢也是好起来了啊，因为我的墙来了。你好，石头。什么事？它呢是这种可以直接将洗衣机融入柜子里的简单高级，就更能满足家居一体化的审美。不过颜值高呢还只是它的一个小特点啊，专业实力就跟它的名字一样顶。普通的洗衣机呢都是从底部上水啊，运作起来都要等半天，衣服吸饱水了呢就吸收不了洗衣液了啊，很难做到完全洗干净。而石头呢双路胶囊智能投放，匹配完洗衣液用量后啊，再将洗衣液提前和水混合，转化成泡泡后再直接喷淋到衣服上。虽然洗得更快啊，这效果呢可是完全不打折的。排水口呢还设有传感器来监测洗衣服过程中水的干净程度，就跟洗拖把一样啊，冲拖把的水干净了呢，咱就知道地拖干净了。像不小心蹭上的难卸的口红粉底呀，吃饭嘴漏弄脏的白色短袖呀，它就会自动延长漂洗次数啊，确保一次就能洗干净。但是呢，像咱们穿了半天又不知道该不该洗的衣服啊，丢进去只要10几分钟就能搞定。其他洗衣机呢，基本上都要20分钟打底啊，省水省电，还能减少衣服的磨损。现在有了它啊，咱1周再洗衣服也没问题。12公斤的超大容量啊，一次性能洗它个40-50件。总之呢，再也不用每天重复洗衣、收衣、晾衣这些琐碎的步骤了。而且呢，有 UVC 紫外线在洗的时候啊，照射水流和衣服啊，跟太阳暴晒是一样的，不用担心混洗会交叉感染或者衣服放久了滋生细菌。当然了，烘干才是它最好的嫁妆。像我呢，有好多夏天穿的真丝睡衣啊，冬天穿的羊毛衫，1年送去干洗店护理的花费都要小2000了。但是石头呢有分子筛低温烘干功能啊，分子筛呢就是一种吸水的材料，简单来讲呢就是先吸水再低温烘干。听不懂没关系啊，咱呢就直接看效果。真丝烘完不变形，羊毛衫呢也不缩水啊，夏天普通 T 恤就更不用说了。还有一个微真空气洗啊，我也强烈安利。像以前呢我吃完火锅螺蛳粉的衣服啊，挂在阳台好几天都散不掉，现在就用这个模式啊，丢进去转一圈立马清新。总之呢，有了石头 Z Pro 啊，我真的觉得生活幸福感提升了好几个度，实打实的帮我减少每天的家务量。65岁退休了能不能享福我不知道啊，但是我知道现在就要在能力范围内享受生活。